40升50这个行驶过程当中就出现了咔咔的这个声音。小王这辆奥迪 Q5L 型号是2022款 40T 豪华动感型，6月初在浙江奥通汽车有限公司买的，花了32万多，还另外购买了包含发动机、变速箱、传动系统在内的2年延保以及5年内的小保养套餐。小王说，异响问题是7月中旬发现的，在行驶的过程当中就发现了这个变速箱有咔咔的这个异响声音，然后那时候自己可能也没多大注意，然后在7月28号的时候，我又发现了。多次听到的咔咔声让小王怀疑车子有问题，开到 4S 店检测。维修师傅跟我一起试车嘛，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没有发现，就因为这个异响其实是个偶发现象。试了多久没发现？试了有半个多小时就没发现这个问题。8月2号的时候，发现这个问题好像越来越严重了。我行驶了10多公里，就出现了4、5次。然后这时候呢，我就驾着车再次来到 4S 店，然后这时候他们的那个前经理跟着我一起把这个问题试出来了，也上传数据给厂家了。小王提供了一段8月2号检测当天拍摄的视频，以及浙江奥通汽车有限公司出具的任务委托书。维修项目一栏显示为检查，项目备注为客户反映行驶30至40码时有异响。应小王的要求，还备注了7月28号当天客户反馈情况以及实际检测情况。我们就是只是一个，就是外在听到的这个声音嘛，你并没有一个很详细的东西，所以厂里也给不了你一个很具体的反馈，所以厂里面其实也是这个态度，也是希望说能够对客户这个车子进行一个深度的检查，可能就有一些部位要进行一个拆解。我新车买来就两个月出头一点嘛，那你现在要拆我的这个变速箱，换里面的离合器，那我肯定是不同意的呀。我这个车可能开个2、3年，我后面二手车卖的时候，相当于你的车辆就有一定的贬值了嘛，那我这个就有点接受不了嘛。小王提到，发现异响后，在网上查过，并加入了一个维权群，发现有其他车友也有反映类似的问题，就专门是就是 A4、Q5 的异响群，已经有接近200人的这个异响了，然后杭州的我目前了解到也有接近10个了。我只大概了解了，就是40的跟45的离合器的这个以及变速箱的这个代号是不一样的，两个还是有差异的。厂家对我们各个消费者的处理方案和解决方案也是不一样的。那我觉得这个方面上是否也有点区别对待？因为这个客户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个案，所以我们还是按照常规要进行一个相关的比较仔细的检查，才能得出一些结论。像他客户说的这种情况，目前我们是没有了解过这样的一个信息。对于小王在离合器型号方面的疑问，发稿前浙江奥通还没有做出具体回复。现在小王希望门店退车或做出其他补偿。那我的想法呢，就是说如果真的退不了车了，那我要求厂家给我更换整个变速箱总成，并对我的整车质保进行延长。因为我原先已经买了5年的这个3大件的质保，那我现在要求升级为整车质保。那另外我之前买了小保养，那你作为补偿的话，我希望可再给我2次大保养或者其他的经济上的一些补偿。目前双方仍在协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